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今天非常高兴在这里呢，我碰到了一个比我女儿还小2岁的一个小朋友啊，但是大家不要小看他啊，他是全香港最年轻的 Web3的项目的创始人，哈哈，真是不得了的事情啊！首先能不能请 Carrie 介绍一下您自己呢？好，我叫 Carrie，我今年13岁，哦，然后我是在 East Denver 最小的黑客宗参加者，然后也是香港最小的创业者。对，哇，这个让我已经感到很震撼了啊！13岁的小朋友是黑客松的参与者，还是项目的这个创始人？我申请成为你的有幸成为你的这个 co-founder，但是我不知道您的这个项目是怎么回事呢？能不能给我们介绍介绍呀？好啊，我的项目是一个天才少年的一个道，叫 Sparker，然后呢，主要是以兴趣为链接，去链接更多青少年。第一是进来 Web3，第二个就是去打破传统的教育的思念，去成为自己的光。对，然后会有3个部分，一个是 social， 另外一个是孵化，还有呢最后就是教育。这孵化就可以帮助这些青少年他们链接起来，他们就是想做一些 project， 对不对？但是他们可能没有资源，那我们这个孵化的system 就可以帮他们呢去链接到资源啊，可以有技术的人啊，还有 marketing 的人啊，然后最主要的是会有学校啊，还有一些投资人可以去找到他们，然后去给他们资源还有 funding， 就是钱。然后另外一个东西就是现在很多青少年他们不了解 Web3，就是觉得NFT 是个诈骗这样子的想法，对，所以我觉得需要更加的去教育他们关于 Web3、AI 啊、区块链这一方面的知识，这样子，而且我相信很多青少年了解更多之后就不会那么盲目的去看它。对，太棒了，太棒了啊！那您其实刚才讲了，您的项目有3部分，一个是 social，第二个是孵化，对还有一个是教育啊。在这个 social 这方面，您是怎么想的呢？所以埃隆·马斯，我先讲一下我这个灵感。埃隆·马斯克前几年办过一个实验的学校叫 Ad Astra， 然后他这个学校是不分年龄去分班的，是分兴趣爱好，还有你有多厉害。所以一个15岁可以跟一个8岁的小孩一起在同一个班。那我觉得这样子的教育理念很好，因为呢，其实很多8岁小孩是比我们大一点的小孩都厉害的。而且如果我们浪费时间去学我们没有兴趣的东西，而且以后也不会用的东西，那就是要趁早开始。所以我不想让更多青少年浪费时间。所以这个学校就是这样子。那 social 方面呢，就是有点模仿这个学校，青少年他们会有自己的 NFT 标签，去标签自己喜欢什么，自己是个什么样的人，然后就可以参加他们喜欢的社区。好像如果我和我弟弟我们两个都喜欢天文学的话，那我们两个就会有天文学的 label， 那我们就可以参加一个天文学的 community， 这样子就可以去跟喜欢的人做喜欢的事儿。那我们两个如果假如不认识对方的话呢，那我们就可以一起 connect， 然后呢就像个黑客松一样开发一个 project， 大概是这样子。太棒了，太棒了！您希望的教育是做什么样的一种教育呢？大家一起商量怎么吃什么东西吗？也可以，但是也可以但是主要是好像会有一些夏令营啊，还有网课，他们去主要是教育他们关于 Web3，但是也可以教育好像创业啊、leadership 啊、编程啊这些东西，然后让他们有更有创业者的精神。太棒了，太棒了啊！非常高兴啊，碰到我们最年轻的Web3的创业者，居然这么有想法啊！我特别想加入他的团队，但是不知道我的年龄还合不合适啊，候补。你想要我们也不歧视你不歧视。好的，我申请为了表示我的诚意呢，我准备了一个小礼物是一个数字的 NFT 还在这里展出过对，我送给你然后呢，您可以把您的 NFT 的那个钱包MetaMask 钱包发给我我晚上晚上不行，我得回到澳洲才能转给你另外呢，也特别说一下，邀请您明年的5月18号到澳洲参加澳洲的 AI 加 Web3的论坛规模应该比这个还大，船比这个还大，因为澳洲比较便宜一点，不像香港这么贵对，澳洲我一直想去澳洲，我没来得及澳洲。
哦，太好了，太好了啊！但是我请我女儿来欢迎你，对，我也一起来，我这个候补的人一起来啊。好的，非常感谢哦，我还最后加一点东西，就是如果在看的各位，还有你，如果你知道任何天才少年啊，觉得他们自己是天才，或者对 Web3 很感兴趣的东西，尽量是在25岁以下呢，就可以来联系我，因为我在招募一个天才少年的一个团队，就可以打造这个 IP 去宣传，而且或者你有任何资源，好像media 媒体或者钱 funding 或者一些技术上的帮助，也可以联系我。好的，如果你是25岁以下，有媒体资源、钱的资源，请联系他啊。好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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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。